那决策数学八六这一题呢，就比较难一点点哦，它的叙述还蛮复杂的啊。其实就是一开始选定一个 n 哈，这个 n 真的会搞混人哈。例如说，我们现在假设说 n 就是五好了哈，一开始我很喜欢五哈，而且选了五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去度量哦，五的次数会有几个呢？好，五有可能怎样？有可能都没有五，或者是一个五，或者是两个五，或者是三个五。好，那我们想要去算它的那个期望值，那就要去看几率啊。对，所以它几率个别是怎样呢？对，都没有五的几率就是，其实分母就是216啊，分母216啊。那这里呢，就是要选到555哈。这五的意思就是，不是五这个钱币，就是这出五拿走，还有剩下五个可以选，就是一到12345，然后再配合这个134配六哈。好，那一个五的话呢，啊，一个五的话就是说你第一个要限制是五，那接下来呢，两个非五，好，但是一样有顺序哈，再乘三，啊，那这边会变成216/3乘上1×1×5，好，那最后呢就是216/1×1×1，好，所以这是几率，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价值哦，这个叫赔一块，这叫赚一块，这叫赚两块，好，这叫赚三块，好，所以呢这题就可以这样写，就是216/-125，再加上这里是75，再加上这里是这个乘这个哦，15×2就是30，再加上这里是那个3啊，所以就等于216，这里刚好是消掉是剩下负50，那这里再变成是负20啊，那变负17啊，216/-17。好，所以这题的一个算法。好，那我后来呢？我后来还看到一个比较，想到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哦，就是说，哎，刚刚一个硬币一块，两个硬币两块，三个硬币三块，这好像怎样？一个硬币就价值一块，可是这个比较稠哦，就是说我想要强调的，就是说，其实在这部分呢，哦，我们不需要算的这么麻烦哦，因为我们在这三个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想成什么？哎。对啊，就是说，我们先去看丢一次的哈，丢一次的话呢，它怎么样？它等于就是有什么有六分之一，也不管是，就是猜中的几率就六分之一哈。那今天怎样？这三个的和呢？这三个总和其实就是什么呢？就会是那个1/6×3就是1/2。掌握一下，就是说这三个总和是1/2哈。那也就是什么呢？也就是216/125。就说赚钱的部分其实是什么？赚钱的部分是216/108。好，那赔钱的部分呢，其实是216/-125。这两个相加，哦，其实就会得到的是什么呢？对，216/108再减了216/-17。好，所以这个方法就快很多。再稍微想一下哦，就是说我刚刚的重点就是说这三个呢。其实你这样算几率很麻烦哦。其实你可以把它简化成怎样呢？哎，我先一个硬币来看，好，一个硬币算出来就算三个硬币的做法，好。但这是赚钱的部分，那赔钱部分的规则比较不一样了。赔钱的部分就是照着原始的定律来算哦。所以有部分呢利用这个几率的分和，那有部分用原始定律，这样子配起来呢，好就可以计算更快哈。当然。联考的时候可能不敢这样用，不过这是练习的时候，你可以慢慢往这方面想，就是几率分和的方法其实还蛮有效的。